大家好，我是柯代表。李佳琦叫我妹妹，刘畊宏叫我坚持，一个掏空我钱包，一个掏空我身体。最近人财两空，谋财害命组合让爱看直播的女孩着了魔，特别是刘畊宏已经成为直播界的现象级博主，而他之所以火遍全网，正是因为他和妻子一周五天的网络直播燃脂健身操。现在有一大批被称为刘畊宏女孩的跟随者，不仅跟着49岁的刘畊宏一起跳操，而且还期待着刘畊宏为他们在线批作业。接着目前刘畊宏抖音粉丝已经破4500万，做到一周涨粉上千万，并且霸屏抖音、微博、小红书等各社交媒体。刘畊宏到底是怎么火起来的呢？在人们的印象里，刘畊宏一直被贴着周杰伦好友的标签，许多人一直对他的义气和友情津津乐道，却忽略了这个男人一直有着属于自己的人生赛道。刘畊宏出生在台湾高雄的一个普通人家，年轻时杂乱的工作和生活给了他青年人都有的迷茫与慌乱，却没能在这之后给他应有的成就。站在成长的路口，少年踌躇不前，直到考入台北国光艺校，他才逐渐找到自己人生方向。上学期间，他被导演选中，出演了人生中第一部电视剧《家家福》，从此开启了自己的演艺之路。站在名利斗兽场，他像任何一个年轻男孩那样想要红，想要出人头地，但走红这件事总是很难如人所愿。刚出道时的刘畊宏因为瘦弱白净，在台湾娱乐圈备受歧视，常被圈内人称为白斩鸡。为了摆脱这个羞耻的称号，他开始频繁出入健身房，搜集与健身相关的知识，不断的钻研，坚持锻炼，打造强壮的身体。漫长且艰苦的锻炼彻底改变了刘畊宏。健身的过程中，他发现自己改变的不仅仅是身材，从前挫败消极的情绪也被一扫而光。刘畊宏对娱乐圈最大的业绩是提携了当时还寂寂无名的周杰伦，就是唱《本草纲目》的周杰伦。当时周杰伦还是一个未出道的新人，刘畊宏仗义援助，让他住自己宿舍，送衣服，送食物，帮周董挨过艰难岁月。后来唱片公司面试周杰伦，周董太紧张了，没有发挥好，刘畊宏被迫调停，要求唱片公司再给一次机会，这才有了第一张专辑红遍亚洲的周杰伦。为了报恩，成名后的周杰伦力捧刘畊宏20年，周杰伦的电影里有他，电视剧里有他，歌曲 MV 里有他，综艺节目有他，但刘畊宏就是不红，网友戏称他为周杰伦都捧不红的男人。不过刘畊宏却十分豁达，也就是在这段时间，他认识了台湾环球小姐王婉菲，很快两人陷入爱河，并于2007年结婚。人物已经介绍完毕，让我们把时间轴拉到现在。刘畊宏现在有多火呢？仅仅在微博上，刘畊宏就斩获超过10个阅读过亿的话题，引发了一大批网友的讨论与对其直播的围观。据数据显示，刘畊宏在抖音近30天的健身直播中，其观看人数超过了1亿，单场的直播观看量最高达到了4476.7万，而刘畊宏近30天的抖音短视频播放量为4.2亿。作为明星夫妇，刘畊宏在2021年的12月，刘畊宏签约了头部 MCN 机构无忧传媒，并开启了直播生涯。那个时候，他的粉丝还只有135万左右，跟大部分的明星一样，无忧最开始对刘畊宏的规划就是先复制公司最成功的夫妻带货模式。或许是基于明星的身份，比起常见的戏精 CP， 刘畊宏夫妇的人设略显平淡。从之前的短视频可以看出，要么是夫妻日常，要么是养娃日常，视频点赞量基本都是几千。上海疫情开始后，所有人都被困在家里出不去，而专注于健身的刘畊宏却闲不住了，选择直播起了健身。谁能想到，不论是观看人数还是涨粉人数，都是过去带火直播的数倍。而他和老婆带着网友们做运动，也成了直播界的一股清流。屡获流量还不带货的直播间引起了抖音的注意，机器人频繁出警，只想好好跳操的刘畊宏夫妇近前后被封禁3次。第一次被封是因为刘畊宏在直播时不小心露出了腋毛，后被系统警告为不雅观，于是他立马将自己的腋毛清理得干干净净，举着新生儿般的胳肢窝再出场。第二次被封禁的原因更搞笑，因为刘畊宏的胸肌太大，被系统判定为哺乳期打擦边球。
网友都笑疯了。很快刘畊宏在社交媒体上放出一张最后的全像，图中的刘畊宏与妻子换上了羽绒服，将浑身裹了个严严实实，再次出现在直播间跳操时，还没一会儿便满头是汗珠，很是辛苦的样子，让网友又心疼又好笑。本以为乌龙到此结束，没想到因为一句周杰伦生病了，祝杰伦身体健康，平台将他直播间判定为涉及医疗健康，又疯了。大概也是时来运转，遭受了那么多次禁播之后，刘畊宏也迎来了他的春天。为一睹抓马直播间的峥嵘，刘畊宏的直播间涌入大量充满好奇的网友心，一时间涨粉无数。这其中可能也有周杰伦的功劳。身为周杰伦的好友，他将周杰伦的《本草纲目》作为背景音乐，还自创配套的《毽子操》，而《毽子操》带来的痛苦，让广大网友将仇恨转移到了周杰伦的身上。跟刘畊宏运动前，周杰伦是我的续命符；跟刘畊宏运动后，周杰伦是我的催命符。甚至有网友评论，之后周杰伦开演唱会，如果唱《本草纲目》这首歌的话，怕是台下的观众会条件反射跳起毽子操了。能够比抓马剧情更吸引人的是刘畊宏自身直播间充满活力的氛围。在大多数的直播健身直播中，刘畊宏的形象是一个元气满满、爱碎碎念的健身教练，一边鼓励大家，一边让大家注意动作规范、量力而行。而他旁边的妻子则是像被迫营业的划水形象，代表了一众希望减肥却不喜欢健身的女孩。一个代练，一个负责引导活动，一强一弱，鲜明的反差层出不穷，导致夫妻俩各种互动、直播段子在社媒广泛传播。直播时有网友在评论区吐槽说，刘畊宏的老婆并没有变瘦，结果王婉菲直接暴走，大有要跟这位网友打一架的趋势。但王婉菲在意的根本不是网友评价自己的身材，而是因为这样说的话在下播之后她可能是会被加脸的。一时间刘畊宏废老婆的梗可以说是层出不穷，带给了网友们无数的欢乐。正是直播间里如此欢乐的气氛，让刘畊宏短短几天就涨粉上千万，并且每场直播的在线人数都超过了几百万。刘畊宏女孩们也纷纷慕名而来，而他的榜一大哥、上海有名的富二代秦奋更是将他们吓了一大跳，随手在他直播间刷了82个嘉年华。对了，一个嘉年华价值3000元，折合台币总共约为110万元。在健身内容的选择上，一些专业主播会选择偏核心的难度运动，比如跳波比跳更适合高阶玩家。刘畊宏90分钟的暴汗燃脂操动作，既基础简单又消耗热量，非常适合小白。同时在直播过程中，刘畊宏对每个细节解说很到位，并且分解每个动作所训练的部位，讲解要领，甚至连用力容易不对的地方、用嘴呼吸会缺氧等初学者容易遇到的问题都会一一解答。事实上，借助直播的方式带动全民健身，一个很重要的基础还是在每一个人的运动自律性上。正因如此，刘畊宏也表示，在安排好饮食和作息的情况下，学会生活中的碎片式健身很重要。而他这样健康的生活方式，也正是大家喜爱他的真正原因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此为止了。各位同学，如果喜欢的话，不妨点个订阅，别忘了打开小铃铛，以免错过更新。我们下期再见。